2月28日，由秦俊杰、涂松岩主演的悬疑谍战剧《衡山医生》在上海市首次开放媒体探班啊！持续的阴雨天气让这个剧组的从开拍就到现在为止见过8次太阳哈、啊，再加上单薄的这个戏服呢，让演员秦俊杰整一个冷字了得。今天不是两天下雨嘛，然后他这种南方的冷就是老钻袖子。冷归冷，等到真正实拍的时候，秦俊杰和涂松岩两人可是丝毫不敢马虎。不仅一条锅，秦俊杰还能苦中作乐，让现场气氛随时都能达到最高点。我们在现场天天都这么笑。和秦俊杰对戏的是他中央戏剧学院师哥涂松岩。说到涂松岩，观众对他的印象或许还停留在《双面胶》中的李亚平。我给你沏两杯吧。倒两杯干嘛呀？一杯您喝，一杯您留着洗脚。以及《双城生活》中的徐家慧。我是嘉年华的嘉，实惠的惠。涂松岩的都市好男人形象已经在观众心中树立了起来。翻看涂松岩的过往作品，清一色的都市题材剧，在如今古装剧盛行的时代，真的不考虑在古代演一个深情贵公子吗？我皮肤有些过敏，对那种胶水，所以可能如果说粘头套或者说是胡子，可能会影响到一些这个表演。还有一个就是我是左撇子啊，对，左撇子，就是有的时候套，如果说拍一些武戏套招的时候，可能会相对有一些影响。除了演员，涂松岩还有一个特别的身份，配音员。而提起他的配音处女秀还是大有来头呢。对，张艺谋导演的那个英雄给梁朝伟配音，还一个副导演的人情，好像是。我说我不是专业配音演员的，我不会配。他说没事，张导就不要专业的配音演员，就是只要是演员就 OK。 我知道你看见了，我告诉你，我跟他这样已经3年了。有一天我就吃饭的时候，我跟张导就说，我说实话，我跟您说实话，我觉得我跟这个梁朝伟的这个音色其实是不像的，您为什么选我呀？他说其实我选这个你的原因不是说音色有多像，是你们说话的语感很像，就是你说话的感觉节奏跟这种方式断句，哪怕是呼吸，这种东西比你本身的这个音色更能体现就是不同。除了梁朝伟，电影《如果爱》中的张学友，要不是我捧红你，你会对我那么好吗？心中有鬼中的黎明都曾在涂松岩声音的演绎下成为经典。正在剪的一部片子，这是个纪念，暂时没用了。看似简单的配音工作背后其实学问大着呢。虽然今后涂松岩表示仍会将工作重心放在拍戏上，但遇到喜欢的角色还是会重返配音界。比如说广东话配成普通话，那么他的嘴型怎么能够从不同的字来变到这个普通话的字上面，都要贴切，其实很专业的一个事情。记者王梦岩，上海独家采访报道。